Hello，大家好。那我们这个影片呢，进入第5个阶段，来量一下，同样的变压器塑模，或称为建模 （transformer modeling），我们来量一下 secondary 的 interwinding winding 的那个 capacitance，就是二次侧绕线这个线圈自己的寄生电容。那我们来同样看一下等效电路我们要量的呢，今天要量的就是我们的 C2， 就是 C2 就是我们今天要量的一个东西。那这个量测过程其实上跟 C1 根本是如出一辙，所以我们呢这个今天的教学相对会简单一点，因为如果你有看得上影片，那这影片就相对简单了。同样的，我们为了量这个 C1 我们要做一个等效电路的一个简单的缩减嘛，大家好好理解。因为呢，同样的 C2 这个电容它旁边挂了一堆电容跟电感还有包含这个电容嘛，还有一堆电感。那我们要量测呢也不希望量到一次侧的地方，所以记得一次侧是要把它短路起来的，我们要量的是二次侧。那这么一来一往同样的我们就可以得到了所以等效上，你从这两个点往这边看进去，你等效上就会看到什么？一个并联的电容跟一个并联的电感嘛。那这个电容呢，我们先把它定义为叫 CC2， 电感呢，我们就先把它定义为叫 LC2。那 CC2 其实就是会等于 C2 加 C2， 这有点像串联，有没有？从这边进去这边过来，然后并联，不刚刚说错，不是串联，口误了，并联。那并联电容并联是相加嘛，所以是 C2 加 C12。那电感呢，跟我们上影片就很像了，就是这个串联的电感是 LL2， 对不对 ？LL2 加上这两个电感的并联，那电感并联跟电阻并联是一样的，所以是相加分之相乘。那同样的 L2 已知，这个互感这个质感我们其实在前面影片都已经教完了，所以全部已知。那么也就是说 LC2 这个值我们现在已经是已知的其实上就已经可以算出来了，只差什么不知道，我们换个颜色紫色来看一下。所以已知的把它圈起来，那这个 C2 是已知，对不对？那我们接下来要算出什么？我们就要得到我的 CC2， 我才可以去算出我的这个C2 啦。所以接下来我们要很明显我们要知道 CC2 的一个值，所以我们要去量它。那量测方法呢，如果你上影片有注意看的话，你就会知道了，当然不是直接量。为什么？因为我这样直接去量它我会量到 LC2 跟 CC2 是并联在一起的嘛。所以我们上个影片还记得我们怎么加吗？怎么量吗？我们把另外一侧是短路的，对不对？短路到 D， 然后呢它的 S1 就是灌你的讯号。那我们在上一个影片是什么？上一个影片是对 P1 注入，然后把这个地方短路到 D 嘛。这个两个方法事实上是一模一样的，只是方向相反。那因为是一个 port 的量测方式，所以一样选择 one port 这个量测方式，你就可以量到这一张那个阻抗图。这个叫阻抗图，我们叫 impedance 的一个图。那有去看上个影片的网友呢，我这朋友就可以知道为什么量这个图，因为我需要知道它的谐振频率那为什么要知道谐振频率？因为知道谐振频率之后我们就可以得到一个很有趣的，在上影片已经介绍过关键的地方了。关键是什么？在谐振的时候，电容产生的阻抗跟应该说电容产生的容抗跟电感产生的感抗，它刚好是一样的。那一样的话呢，我把这个 omega 把它移动的位置，那就可以得到什么 C2 基本上就可以算出什么？应该说这个我们把它圈起来，我先换个颜色。这个把它圈起来，这是什么 CC2 CC2 这个电容量本身就会等于 LL2 的那个电感量它的这个应该不是电感量，说错了，再口误再讲一次。CC2 所产生的容抗跟 LL2 产生的感抗会刚好一样。那因为用这个原理，所以我们就可以算出我的 CC2 这个值是多少，用这个公式去算。CC2 有了，减掉 C12 这个值，不就等于 C2 了吗？那 C12 我们在以前的影片已经量过了，所以这个有了。那这个 LC2 我们刚刚前两个 PowerPoint 已经把它求出来是这个嘛。那只差什么？谐振的一个频率，所以谐振频率带进来 ，OK， 算出 C2 等于 6.67 picofarad 这个方法呢，跟我们上影片是一样的还是一样重复一下，它用的原理就是那个谐振的时候，电容产生的容抗
这个应该说等效电路上整个等效电路的所有的等效电容这个并联的等效电容，它的一个容抗跟它并联的电感的感抗会刚好一致，也就是这个地方只剩下电阻了。那既然这样跟它剩下电阻，那我就可以把电感电容直接换算嘛。当然要一个是已知，所以一开始就知道电感是已知去换算出我们的一个电容。好，那我们来想一下还有什么还没量呢？就剩最后一个了 ，RC， 对不对 ？RC， 那 RC 比较特别它不是一个值，它是一个概念。那这个概念呢，它是会变化的。那这个由我们来下影片好好跟大家稍微聊一聊。那我们呢这个影片主要都还是以教学为主并不是研究探讨。所以呢，当然我跟我的客户在研究在探讨的会更深入。那网络上深入多了，其实每个人想法不同这个喷来喷去也意义不大，所以我就想说讲一些基础一点就好。好，那我们就下个影片见咯，谢谢，拜拜。